哪种咳嗽是肺癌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钟代新，空军军医大学唐都医院胸腔外科副主任医师。一般来说，咳嗽只是肺癌的一个表现，而且一般更多是肿瘤累积到中心气道或者是累积到胸膜以后，可能会出现咳嗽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它出现的咳嗽和这种炎症的咳嗽很难区别出它有什么明显的不同。但是如果一个患者出现痰中带血，那往往要引起我们重视了。一般患者出现痰中带血，首先考虑的是肺癌结核或者是支扩，以及一些比较严重的炎症，不管是哪一种，都是需要我们高度警惕，或者是要引起我们高度重视的疾病。所以针对早期的肺癌，一般我们都是通过体检筛查来发现的。但是我们有很多人的体检筛查，他会选择胸片或者胸透，这些往往会错过早期肺癌的诊断。早期肺癌一般我们会选择胸部 CT 去做筛查，这样的话筛查的敏感性和特异性都会相对更高一些。